北姐现在要攻柯文哲啊，哈，最后的一块拼图呢，要找出了他的这个关键了。据说哈，在他开门要搜证他的那一个小时，法官认为他是在家里面要去删除讯息，这个动作是在灭证呐。现在要找出来柯文哲跟金华城之间的关联，最快今天会提抗告吗？好，这个加分还有帮我选的观众朋友哈，加分一下子就切到主题了。但是阿北的支持的小草们还想要多看阿北一点。今天 day two 第二天啊，柯文哲昨天呢被上铐带到土城看守所，第一天的晚上怎么过的？今天第二天，哦，他的律师郑声元可以到这个土城看守所去看他，因为他羁押禁见嘛，其他人就不行哈，哦。所以呢，到底会不会提抗告？我们现在录影时间在已经下午的4:30了，还不知道他到底要不要提抗告。提抗告就到高等法院，高等法院他可不可以结束他羁押的状态，就再发回来跟裁？但是问题是，目前为止还没提出。那柯文哲他在这个哈土城看守所的第一个晚上，今天是第二个晚上了哈，他为什么会进到土城看守所？为什么他第一次这个礼拜一凌晨2:30的时候，之前那个律师啊，那个法官为什么判柯文哲可以无保请回？到底差别在哪里？不是同样的卷吗？对，好，现在是基证慢慢出来了，观众朋友，因为北院啊，昨天有看到这个啊，就是叫做吕正业法官他的这个哈，就是裁定的新闻稿三点嘛，那我们都看到了，看完以后并没有很清楚，可是哎，嘉芬你要知道哦，这个法官在当庭决定要羁押被告柯文哲的时候，他会给三个律师，柯文哲的律师以及三个台北地检署检察官，给他们两兆哈，他的基这个他那个昨天那个庭的裁定书，那裁定书我们看不到，媒体看不到了，但是现在你看到郑声元律师他是有看到的，可他不愿意多讲，他基于他的这个业务需求，他不跟对外讲，可是媒体有去问，不知道是问谁的，包含了这个《镜周刊》，包含了《联合报》，包含《一直对》都已经写了哈，到底为什么？其实加分，我们接下来跟观众朋友报告，我们虽然没有看到，可是媒体已经报道啊，北院说有裁定书，可是并不会发给媒体，那什么内容呢？第一个。为什么上次第一次羁押庭无保请回，而第二次同样的一个内容却被押呢？180度哎。他说，因为呢，柯文哲在那一天的早上，记得吗？上个礼拜五，今天是礼拜五，刚好一个礼拜前，6:20按电铃，7:35才来开门。这个小时的过程当中呢，疑似有删 LINE 的简讯。那你为什么要做这个动作？对啊，如果有的话啦，我们就跟观众朋友讲，因为我没有看到裁定书嘛，那如果检察官掌握到，因为后来手机就被他扣了嘛，如果你这个时间删了简讯的时候。人家来按电铃，你一个小时不开，而又删了简讯，那就是在做一个灭证的动作。为什么要灭证？因为你畏罪啊。他删一个小时，讯息很多，哦。对，就是说你是不是检察官上门了哈，廉政署的这个官员来了以后，然后这个副署长来了以后，我开始删我的这个好简讯，那这个可能就是你想要灭证，这是这个状况一。第二个，上次讲到了，我们都跟观众朋友讲得很清楚了，贪污罪条例第六条。是不是明知违背法律这六个字？不明知，我完全不知道嘛。那观众朋友现在导播看的就是当天礼拜五去的时候，你进去的之前你在做什么？你有没有删除手机的简讯？这是其一。其二就是你到底知不知道把金华城的容积率往上提高，不管是提高到840还是不到840啊，600、700，这个事情可能违法。那柯文哲在第一次的这个羁押庭能够无保请回，是因为法官认定他，好，朱嘉义说，这个当事人好，被侦查人这个柯文哲他不知道啊，所以你就回去吧。但是第二次以后呢，这一次检察官呢把他的卷证重新拿出来，显然第一次是在找金流了，花大部分的时间，而且非常急。第二次以后就不要管金流了啦，通通不要管金流，好好的去猛攻你明知违背法律的这一块，所以就把过去包含了议员有对你这个质询。议员告诉你这可能图利，包含你自己以前都曾经被质询的时候讲说，为什么那时候印小薇390到560的时候，你会觉得说我一开始不敢签，监察院监察我才敢签，就是你知道往上提是图利嘛？对，那你怎么会以前知道往上提图利，392变560图利，560往上到840也好，600、700也好，你就变不图利呢？所以第一个，你有这样子的一个过程；第二个，他有附上一些公文，在你后来往这个560到840印小薇的这个早餐会之后。其实还有包含之前啊，39到56，你说有很多的官员都不断的附了那些好，跟长官的这个说明，包含之前林宗敏也有讲，我有明确告诉他往上提高这个容积率是违法的，所以有变迁，然后有这些质询的内容跟闭堂会，证明你应该知道往上提高是图利的，所以第一个叫做删除讯息，第二个叫做有可能哈，就是已经是明知知道是图利的，而明知违背法律就满足条件了。第三个还有一个哈，我们这边就不特别写的，因为没有看到裁定书嘛，就说疑似还有家人是不是有不明金流，还要再查。那目前还没有用这个金流的方式，4跟5条都没有，就是第六条。所以以图利的方式，现在看起来，你涉嫌图利，而且你是犯行重大，而且你跟其他的几个被告，这个沈庆金跟易小薇跟这个哈，这是彭振声都不一样。所以第二次认为
柯文哲应该被押，被押才能使得整个案情能够完整的侦办。好，北检拿出了这三个证据要去攻柯文哲，但是民众党今天也出招了，在整件事情过后，阿北的第二天之后呢，民众党开了一个会议，而这个会议呢，也被大家怀疑说，哎，有人露出了微笑，有人站在 C 位，整个过程在会议当中好像也看得出来，哎，这个黄国昌他到底是在帮阿北还是在害阿北啊？好，嘉宾讲这个太敏感了，我们先从后面开始看好了哈。来，导播，我们放那个画面，就是他去上广播节目的。但他上了广播节目的电台就是我的广播电台啦。好，主持人是钱子嘛，在访问他的时候，大概节目进行到广告期间的时候，主持人是认为了哈，这个一定是吴宝请回吧。结果呢，国昌那时候他在看简讯，那他是在笑给钱宜君看还是什么？因为我今天有遇到黄国昌啦，是他说当然很沉重啊，因为他们有做准备，其中一个就是羁押嘛，一个就是交保。那交保他们不保啊，他说只要是交保就交给他押了。然后第一个就是希望他能够吴宝请回，可一边看简讯一边点头的时候，哇，真的是这个收押进监，所以他就站起来离开了。所以虽然网络上很多人在讲说黄国昌是不是很高兴柯文哲被押，他本人是论述绝对没有这回事。第二个，去礼拜三去花莲的时候，因为是傅昆萁的母亲有个告别式，所以呢，他跟柯文哲就在飞机上，他们在飞机上就已经讨论了，如果被押，那就录一个影片给所有的小草之子，让他们知道说，你们要正常生活，认真上班，不要为了阿北的这个事情纠结你们的生活。他觉得很感动，就柯文哲希望他所有的支持人能够好好的生活。但是如果是交保的话，或许还有另外一个版本也录好了，可是拿出来的这个版本是羁押这个版本嘛，所以第三个回过头来，现在到底要不要来提出抗告，还是就是让柯文哲稳稳的押两个月？因为如果没有提出这个抗告的话，他就是要押两个月了。那押两个月情况之下的时候，民众党就没有党主席了。虽然柯文哲现在目前是请假状态，可是每天也是跑来跑去啊，记者问到他，可是嘉芬现在的状况是记者看不到柯文哲，因为他已经在土城看守所了。所以这种状况之下的时候，未来的两个月如果没有抗告或抗告失败的话，怎么办呢？会不会有个代理党主席？好，那这个黄国昌跟这个民众党的这些中央委员，他们都好好的讨论过之后，就决定没有代理主席的事情，我们继续等柯文哲回来。即使他最后还是被押了两个月，我们还是当他是主席。我们会有个中央应变小组，也没有谁是头，但是呢，负责发言就是黄国昌，因为他是总召嘛。另外这十几个人大家一起讨论，到目前也都是共识决。然后他们要开始办这个全国动员，到处去开讲。礼拜天的晚上就要在立法院后面好的那个群贤楼的那个济南路上的时候，要举办那个活动，让所有民众党的记者回来，要去声援柯文哲，继续力挺柯文哲。他的观光还有救吗？好，现在政府呢，好用其他的方式啊，好大力的要来宣传台湾的观光，告诉大家说赶快出去玩，然后寄出了很多的优惠，但是真的有用吗？来看到的是韩国瑜在昨天出席了时隔七年后再度在台湾举行的这场海峡两岸暨港澳经贸论坛，结果呢，他非常低调，致辞完之后默默的就走了，谢谢，然后就离开，没有接受采访。哎，这背后有没有猫腻啊？好，嘉芬还有抱歉的观众朋友，哎，谢谢，韩院长嘞，你这边做院长，你给我洗一洗啥？他当然不会在路边给你读访啊，但他出席的是海峡两岸暨港澳经贸论坛，哎。东西对不对？卖得出去，人见得来，高雄发大财。他当时就有去，他有去香港，对不对？所以他对于两岸的这些东西买卖啊，还有去平潭，现在讲说要看他是着力甚深的。但是他现在是立法院院长，他也不再是行政首长，他就不讲那么多了。但是他乐见两岸能够互动嘛？他两岸能够互动，先从金门开始啊。是之前讲马祖，可是问题是他主要的 base 还是在金门，或甚至到台湾嘛？那先走金门，现在目前看起来，金门的政府哈，现在目前也要小三通做准备，既然对岸的这个福建可能要直接开放到金门去玩了，那你这个采线团要先搞好啊。如果来了以后开就说这金门高粱也不好喝，也没有什么欧米亚给贡糖什么，对不对？这个叫做炮弹钢刀菜刀也都不好买，那人家可能都不来了。所以要准备好恢复小三旅游之前，金门的各个旅游业者要踩点。那大家知道我们的观光署长其实他们要的是金门打开了这个破口之后以后能到台湾啊。因为嘉芬你要知道，在这个马英九前总统时期，曾经陆客来台湾一年最多的人数，一年是400万人，400万。那光是靠这400万，他们的消费平均能力，因为其实不是他们特别有钱，而是陆客的消费模式，有的是喜欢吃大餐，对，有的喜欢去要看很多旅游或参加一些活动。可是陆客买欧米亚给比例当中，比日本啊、香港啊、韩国都还要更高。所以呢，其实很希望中国大陆能够开放来台湾，好，那可是台湾没那么快啊，就先从这个金门开始做。那包含了业者申请平潭到台湾，就我刚刚讲的，那个时候高雄就有一个直接到平潭去，他说高雄市的时候两岸在互动的时候，可是现在没有了嘛。所以整体来讲，
你也看得出来，两岸的这个交流，因为先前从佩洛西之后这两年非常的紧张，飞弹都打过台北上空了。可是如果要恢复两岸的交流，还有农渔产品，你看看嘉芬这阵子不就是在九月二号前几天的时候，突然宣布台湾的文旦也可以再卖去大陆了吗？对，所以已经禁止的农渔产品，现在看起来有机会慢慢开。然后已经没有的这些旅游交流，现在也透过金门小山东的第一个踩点。之后如果可以的话，金门可以，那台湾可不可以？陆客可不可以再到阿里山，再到日月潭？这是台湾旅游业者非常期待的。那现在看起来是两岸感觉要进行一个交流嘛？但是好像很多的政府都在挡东挡西的，包括了说要改申请包船啦，又被陆委会以国安疑虑然后拒绝，还有网红要去新疆拍片，然后说又违反渗透法等等的规定，看起来好像到底能不能成啊？那个反渗透法很细啊，我们今天就不细讲。如果你又有相关的，比如说回来以后你去支持哪个候选人，回来以后你去参加哪个游行。他就会触犯反渗透法。所以呢，这个我们台湾的网红去新疆拍片这个事情，现在目前陆委会是跟大家讲要特别注意。不过我们台湾的民间的一般的民众，你我了，要去中国大陆是完全不受限的，想去就去了。只是陆委会有特别提醒，新疆拍片这件事情要注意是不是接受对岸的资助。好，观光呢其实分两个层面，一个是比较高的政府啊经济相关的，但是第二个层面跟我们老百姓就很相关了。你知道台中的古关啊，中秋节快到了，但是订房率呢只有两成，离山宾馆很有名的宾馆平日价格计算没有人去所以我们报新闻是全台的国旅都关心，对不对？对，我们不是只有讲垦丁，所以到处都要看啊。垦丁之后要讲台东，台东之后讲花莲，花莲有五月天，所以呢大家就看那各地状况怎么样。我们坦白讲啊，嘉芬，国旅在这两年就是真的没有起来嘛。那没有起来原因有很多嘛，就是说国旅的那个品质可能有些地方大家还不满意。对，再来就是 COVID-19 之后的报复性出游，你看去日本、去韩国的人有多少？你身边周边的同事都用张一起不能的吧？韩国还有三次来回了，对不对？但是就不愿意国旅了，所以以至于台湾现在目前的各大原本的国旅观光景点，南部有垦丁，中部有这个古关这是我台中的所在呢。还有离山宾馆，价格都用平日价了，一样没有人要去。这跟交通其实也有关，那也跟它的 priority 有关啊。因为现在民众两年时间，因为这个疫情的关系，新冠疫情之间没有人去出去玩嘛，不要讲出国啦，连坐个捷运我想说都不要出门，对不对？那现在开始发现都可以的时候，半年、一年、两年都会选择先去他想要去。然后还有一点，我们今天就不多说，日币跟台湾一兑换以后，发现日币更便宜，更好用，所以就冲去日本玩。对，那台湾的价格虽然你说降了，降到是假日用平日价格，可是我们台湾的旅宿相对是比较贵，是，所以即使你用平日价格，大家觉得说干嘛去哪里？所以我干嘛去垦丁？我要去冲绳，就这个道理。那所以呢，我们现在要吸引就是国外的观光客来，我们台湾的品质要增加。对，第二个要吸引观光客来的时候，你要用一些方法。嘉芬，你知道金城武吗？知道啊。你知道金城武以前跟那个就是 Shimura Ken 是不是志村健还有拍过那个日本航空公司来台湾玩啊？你他们这样去。就是金城武去跟日本人推销，日本人才会来嘛。对，要不然我跟杨明去，日本人也不会看啊，对不对？所以要用日本人去推荐。那这个呢，是七夫木聪啊，这是日本的偶像啊，他来当台湾的观光代言人啊，这个就厉害啦。他要跟日本人讲来台湾玩有多好，所以现在目前就是希望能够增加200万的日客。好，我刚刚讲那个事情，再讲一次，日本人来台湾有没有减少？有减少。有吗？有啊。我问你，我有答案啊，有减少，为什么？一样道理，因为日币。他以前疫情前来台湾玩觉得很好，现在来台湾玩就怎么变那么贵？也是住宿也变贵了，因为日币相对便宜了嘛，就做台币东西同样50块的东西，他觉得更贵了。所以呢，我们就靠着这个男神。好，那这个我们来看哈，因为还有包含买机票啊，买三送一，这样就给4个人来哈。这些活动，当你找了一个大使推荐的时候，有没有效果？我们后续再看，因为是刚推出嘛哈。如果日本人下半年或是明年发现说这个活动以后日本人来的多的话，我觉得各国都可以找韩国的网红拘束或是谁对代言台湾。好 ，OK。那第二个。就是要用什么样吸引？除了有机票三送一之外，你要有他的这个演唱会经济学，特别是不用钱的演唱会。五月天挺花莲呐，五月天还不但挺花莲，他是一路向东，所以高雄先唱，然后呢，礼拜六、礼拜天再到花莲的玉里，还有花莲的这个东大门市场。我知道这个事情已经造成很多人跑去冲，都要去花莲玩的。好，观众朋友，如果这个事情能成，因为已经补助花莲的旅宿费，已经讲了2个月，对不对？今年的暑假都有，没什么效果。可是五月天说要去唱11月21号、2号的时候，全满 了，现在已经到90%了。好，所以看来交通部长这个陈世凯新的交通部长讲说，参考这个模组，以后的话就看谁对不对？江蕙啦，周杰伦高雄哪里呢？然后哪里又去台中唱，就很多人。张学友在台东，大家都跑去台东了。好，那问题来了等一下，那五月天去花莲，我要去花莲住啊，我要停2个晚上啊，我订不到房间了。
因为我订不到房间是其一，因为满了嘛，九成的。第二个是我订不下房间，太贵啊！一个房间晚上一个晚上79,990，被少班呢？哎呦，我刚才是、哦、是租一个月还是一个晚上、嗯？那大家讲说这是你共攀啊，对不对？好，观众朋友，这个跟之前我们报社有一次跟大家讲的状况有点像，西门町也出现那个雅房，嗯，就只有四平没有厕所，一个晚上20,000块、嗯。后来去问那个业主，他讲说，哎，没办法，我那个订房网站我必须上架，我不能够说我没有。但是呢，我又怕订太多，我没有办法让大家住，所以呢，我就把它调得很高，高到没有人会订。所以业者是这样解释啊，这是所谓的他们的这个业界的操作技巧。如果我没有办法忙得来，我又不想租出去的时候呢，我就把那个价格定得很高。说实在，一个晚上79万，给他现场闹扣脸，对，谁敢去租？是好，跟是刚刚讲到这种什么操作技巧啦，其实哦，云品国际呢在五号的时候宣布了一件事情，感觉上也有一点操作技巧在里头哦。他说9月1号的时候要去用周休三日的这样的一个方式来去做实行，等于加薪1.5个月呀、啊，我们创了观光的首例呀、啊。其实这个是一个很聪明的做法，但我也不知道业界会不会有人跟进。就因为现在目前状况来讲的话，我们的旅游的整个高点还没到，因为国旅现在少，那观光客回台湾的也不多，那这种时候呢，你又不可能在没有赚钱状况下帮旅宿业者加薪，对不对？但是光是要找那个负责清洁房间能够快速换房的这一些清洁人员都不够了，那怎么办呢？所以这个云品集团他就跟大家讲说，不然我们想个方法，周休三日，你不是周休二日，你可以多休一天，因为我实在没办法，加分是这样，我没有办法帮你加薪了，可是希望你留在我们这边，因为我们学训练很不错了，3年5年，这个是房屋，那个是怎么样？那你们就多休一天吧，薪水还是一样。那你多休一天，有的人年轻人喜欢休假啊，你那天可以做其他运用，所以就形同加薪，无法加薪，但是呢，让你多休一天，所以就周休三日，希望他的生活品质会更好。那因为我刚讲的就是重点了嘛，我们的旅宿业，我们的观光业，除了东西要好。要好看、好吃、好玩之外，你的品质要够。我们常常看到这个，有很多的人都在想说，我们住不进去，为什么？因为没有人打扫房间。所以现在开始哈，这个从8月28号开始这几天哦，旅宿业者可以用员工人数30%去聘用这些侨外生，让这个清洁房间的速度能够更快，不要让旅客来了以后就生气，哇，3点到了不能 check in， 等到5点多，气死了。希望这个速度能够加快。好，稍后回来带您关心的是呢，金价又飙涨了，这一涨不得了了哈，涨到将近天价，但是还没到天花板哦。在背后推它上去那三只手什么呢？稍后回来。5-7报新闻的所有好朋友，你们给了我100万的订阅，真的无限感激。我要跟大家瞪眼看，再一次谢谢你们大家，同时请介绍更多好朋友。来支持5-7报新闻，俊相还有优秀的5-7报新闻团队会继续为大家每一天挖真相。